国庆节到了，有的人选择外出去旅游，有的人会选择利用假期做一个全身的体检。那对于我们的憨友们，那睡眠呼吸监测我们该怎么做？我们应该注意些什么？胖叔今天给大家聊一聊。那多导睡眠监测它是用来干什么的？多导睡眠监测实际上是评估你睡眠呼吸暂停的程度的一个重要的检测手段。这个多导睡眠监测主要通过那几个方面来进行监测的。第一个的话就是呼吸监测，呼吸监测通过气流监测仪来监测你的呼吸暂停的一个频率和时长。第二个的话就是血氧的监测，那通过血氧饱和度的变化来判断你的血氧情况是不是有低血氧症。第三个方面就是肌肉运动的监测，通过肌肉运动来了解胸部的动作，判断你是不是有中枢型睡眠呼吸暂停还是这个阻塞型睡眠呼吸暂停。第四个方面就是监测脑电波，通过脑电波的数据来反映你的睡眠质量和睡眠分期的情况。第五个的话就是你的心率变化，通过心率的变化来判断你的睡眠阻塞对你心率的影响。第六个方面就是对身体位置的监测，比如说腿动啊、翻身啊。我们都知道，我们的睡眠呼吸暂停如果是阻塞型的话，最容易发生在平躺的情况下。通过腿动这些动作的监测来判断你睡眠呼吸暂停的一些情况。那我们国庆假期到底该怎么去做这个睡眠呼吸监测呢？胖叔简单的跟大家说一下。一般的无论是3甲是2甲，这医院一般都有睡眠呼吸监测。那我们挂什么科？我们可以挂呼吸科，也可以挂耳鼻喉科。这些科室都有对应的这个检查。接下来我给大家讲一下，在做多导睡眠呼吸监测之前，我们应该注意些什么。第一，如果是说我们在医院里面要再进行监测的话，我们尽量提早到医院，熟悉一下这个环境，有利于有一个正常的睡眠质量。第二的话，在监测前，我们不要去服用咖啡啊或者精神类药物啊，导致睡眠质量下降。第三的话，我们尽量减少喝水，因为喝水多了晚上容易起来，会影响睡眠监测的效果。第四个的话，白天我们尽量不要去睡，少睡一点，然后保持在晚上监测的时候有一个较长的睡眠时间。第五的话就是你要准备一套宽松的衣服，因为做多导睡眠监测它要贴一些电极在身上。第六的话，尽量白天不要进行激烈的运动，保持一个平静的状态。各位憨友们，国庆节做睡眠多导呼吸监测，你们准备好了吗？关注胖叔，分享更多呼吸机相关内容和知识，谢谢大家。